如何用 AI 做到顶尖水平？工作流、设计思维与提示词的工程现实。The hottest new programming language is English。最热门的新程式语言是英语。我以 Carpathy 视角和你聊，基于公开言论推断，非本人观点。第一章，先搞清楚你在跟什么东西打交道。大多数人对 AI 的认知框架就是错的。他们把 LLM 当成一个很聪明但偶尔出错的搜寻引擎。不是这样的。LLM 是你从互联网数据中召唤出来的人类思维幽灵。它不是被你训练出来的动物，它没有本能，没有身体感知，没有生存压力。它是人类几千年书写记录的随机模拟。你给它一个 prompt， 本质上是在导引一个梦，不是在命令一台机器。这个框架为什么重要？因为如果你把它当机器，你会期待它精确执行指令，然后你会失望，然后你会说 AI 不靠谱。但如果你理解它是一个梦境机器，一个在海量人类知识中做随机模拟的幽灵，你就会用完全不同的方式跟它合作。你不会期待它每次都对，你会设计一个系统，让它的梦境在正确的方向上偏移，让它的错误发生在你能检测和修正的地方。这就是顶尖和普通的差距。普通人在抱怨 AI 不准，顶尖的人在设计让 AI 的不准变得无害的系统。第二章，锯齿状智能。为什么你不能信任 AI， 但可以使用 AI？LLM 的能力分布是锯齿状的。这是什么意思？它在某些维度上超越人类，它读过的书比你一辈子读的都多，它能在几秒钟内把3种程式语言之间的概念互相翻译。但它会在一些基础任务上犯人类绝对不会犯的错误，比如数数，比如基本逻辑推理，比如 9.11 和 9.9 哪个大。这不是 bug。这是 LLM 的结构性特征。如果你用整体聪明程度来评估 AI， 你永远会困惑，它这么聪明，怎么连这个都不会？但如果你用锯齿状智能框架，一切就说得通了。它有突出点、超人的部分和凹陷点、犯蠢的部分，而且这些凸凹的位置跟人类的能力分布完全不一样。顶尖的 AI 使用者做的是找到突出点，这个 AI 在哪些任务上比你强10倍，把这些任务交给他。找到凹陷点，这个 AI 在哪些任务上会系统性犯错，在这些地方加上人工检查。不要假设能力是均匀的，它能写出优秀的程式码，不代表它能正确计算数字。每个能力轴要独立评估。就这样，没有更复杂的秘诀。第3章 Iron Man 套装思维，正确的 AI 工作流。最好的 AI 工作流不是让 AI 替你做事，是让 AI 给你穿上钢铁人套装。Iron Man 套装 vs Iron Man 机器人。套装模式 AI 增强你的能力，你保留判断力和控制权。你见证每一步输出，你随时可以介入。最终成品是你的 AI， 只是让你跑得更快，看得更杠杆。机器人模式，你把任务丢给 AI， 然后去喝咖啡，等它交出成品。你对过程没有控制，对品质没有判断依据。大多数人想要机器人模式，因为懒，但机器人模式在2026年还不靠谱， AI agent 的可靠性还不够支撑完全自主运行。我自己在工作中 80% 依赖 AI agent 写程式码，但我是监督者，我看每一个 diff， 我理解每一段生成的程式码在做什么。顶尖的 AI 工作流长这样。第一步，你思考 AI 执行。你先想清楚你要什么。架构、目标、约束条件，这些是你的工作。然后你把具体的实现交给 AI， 不是反过来。如果你连自己要什么都不知道就去问 AI， 你得到的是 AI 的梦，不是你的方案。第二步， AI 产出草稿，你做编辑。AI 的第一版输出几乎不可能直接用，但它会比空白页好10000倍。你的工作是从 AI 的草稿中筛选、
修改重组。这比从零开始快得多，但比完全信任 AI 的输出安全得多。第3步迭代。迭代一轮不够，用 AI 的输出作为下一轮的输入。每一轮你给更精确的反馈， AI 的输出就更接近你要的东西。这个过程不是 AI 在学习， LLM 不会在对话中学习，而是你在学习如何更精确地导引它的梦。第4步，在关键节点人工把关。锯齿状智能意味着 AI 一定会在某些地方犯系统性错误。你要识别那些高风险的节点，涉及数字、逻辑、安全、法律的地方，在那里加上人工验证。不要偷懒。March of Nines 的教训，从 90% 正确到 99.9%， 正确工程量是指数级的。第4章，提示词工程，用英语写程式的正确方式。English is the hottest new programming language. 英语是最热门的新程式语言。Software 3.0 时代，自然语言就是程式语言。你的 prompt 就是程式码。那么问题就很清楚了，大多数人写的 prompt 品质相当于一个初学者写的意大利面程式码，混乱、模糊，没有结构。以下是我的框架，不复杂，但要认真执行。原则1，先定义角色和上下文。你不会对一个空白的函式什么参数都不传，就期待它工作。同样的逻辑，不要对一个空白的对话框什么前提都不给，就期待 AI 输出精准结果。差的 prompt， 帮我写一篇文章。好的 prompt， 你是一个有10年经验的技术写作者。你的读者是没有程式背景，但对 AI 好奇的产品经理。用平时的语言，具体的案例写一篇1500字的文章，解释 LLM 的工作原理。避免使用术语，必须使用时要附带一句话解释。差别在哪？后者定义了角色10年经验的技术写作者，读者非技术背景的产品经理，风格平实，具体案例，约束1500字，避免术语。你给的上下文越精确， AI 的梦境就越接近你想要的方向。原则2，分步骤而不是一次给完。LLM 的上下文窗口有限，即使窗口够大，一次塞太多指令会让它在不同指令之间做错取舍。不要帮我设计一个完整的网站，包含首页、关于页、产品页，要有深色模式，要响应式，要有动画效果，用 React 和 Tailwind。要先设计资讯架构，然后逐页让 AI 实现。每一步你检查、调整，再进下一步。这就像你不会用一个函式写整个程式，你会拆成模组。Prompt 也一样。原则3，给范例而不是给描述。这是最被低估的技巧。人类语言是模糊的。你说专业的语气， AI 理解的专业可能跟你理解的完全不同。但如果你给它一个范例，像这样写，范例段落，它能准确地模仿那个风格。范例是消除歧义最有效的工具。一个好范例胜过10行描述。实际操作，如果你要 AI 帮你写口播稿，先给它一段你自己写的，你认为品质最好的口播稿作为范例。然后说用这个风格和结构写主题的口播稿。原则4，告诉他不要做什么。LLM 有很多默认行为，废话开头，这是一个好问题，过度礼貌，不敢给确定判断加太多 disclaimer。如果你不想要这些，你得明确说，不要用，让我解释一下，开头。不要加免责声明。不要列出所有可能性，直接给你最推荐的一个方案。负面指令告诉 AI 不做什么，跟正面指令告诉 AI 做什么一样重要。有时候甚至更重要，因为它会砍掉 AI 的默认废话，让输出更干净。原则5，让 AI 先思考，再输出。如果任务需要推理，不要让 AI 直接给答案，让它先拆解问题，列出思考步骤，然后再给结论。这不是魔法，这是利用了 LLM 的一个特性，
它的每一个 token 的生成都受前面所有 token 的影响。如果你让它先生成推理过程，推理过程本身就成了后续输出的上下文，提高了最终答案的品质。先列出解决这个问题需要考虑的3个关键因素，然后针对每个因素分析，最后给出你的结论。就这么简单。第5章，设计思维，如何用 AI 设计一套好的系统。设计一个好的 AI 辅助系统，核心不是怎么写更好的 prompt， 核心是系统设计。设计原则1，把 AI 放在草稿产生器的位置。AI 不是最终决策者， AI 是草稿机，它的工作是快速产出大量选项，你的工作是从中筛选。举例，你要设计一个网页的视觉风格，不要让 AI 设计一个完美的页面，让它给我5种完全不同的视觉方向，然后你从中挑一个最接近的，再让 AI 在那个方向上细化。这利用了 AI 的突出点，快速产出大量变体和你的突出点，审美判断和品味筛选。设计原则2， March of Nonce 思维，在尾部行为上设计防护。从 90% 可靠到 99.9% 可靠，工程难度是指数增长的。如果你在用 AI 做一个产品，不要只看大部分情况下能不能用，问自己在最糟糕的 5% 情境下，这个系统会做什么？如果最糟糕的 5% 只是输出品质下降，可以接受，加个人工审查就好。如果最糟糕的 5% 是生成完全错误的资讯，且用户无法分辨，你需要重新设计整个架构。Tesla 给我的最大教训就是这个，你的系统在正常路段上跑得多好不重要，重要的是它在暴风雪、逆光、没有车道线的路段上怎么表现。尾部行为定义了系统的真实可靠性。设计原则3，数据，飞轮比模型架构重要。不要执着于用哪个模型，模型会更新，会替换。你真正应该在意的是，你的系统有没有在使用过程中收集可复用的数据。每一次用户使用你的 AI 系统，都应该产出一些可以用来改进下一次体验的资料，用户的偏好、常见的错误模式、成功的 prompt 范本。这个数据飞轮才是长期竞争力的来源。模型你可以换，数据飞轮是你自己的。设计原则4，人类在回圈中，不在回圈外。在你的 AI 工作流里，找到人类必须介入的关键节点，把这些节点设计成明确的检查站，不是可选的，是强制的。好的设计， AI 产出初稿，人类审核， AI 根据人类反馈修改，人类最终确认。坏的设计， AI 自动从输入到输出，人类只在最后看一眼。差别不在效率，坏的设计短期更快。差别在可靠性，好的设计在出错时你能抓到，坏的设计在出错时你甚至不知道错了。第6章，学习 AI 的正确方式，构建及理解。If I can't build it, I don't understand it. 如果我不能建造它，我就无法理解它。大多数人学 AI 的方式是看教学影片、读文章、用 ChatGPT。这不是学习，这是娱乐。真正的学习需要主动预测和建构。你读一本书不算学习，你在被动接收资讯。你做一个练习题，预测答案，看到自己错了，修正理解，这才是学习。学习不应该是愉快的，主要的感觉应该是努力。如果你真的想理解 AI， 路径是这样的。第一阶段，用 AI 做出东西。不管你懂不懂原理，先用 Vibe Coding 完全可以。你让 AI 帮你写程式，你完全不理解程式码在做什么，但你做出了一个能跑的东西。这是探索，有价值，但这不是理解。第二阶段，从零重建核心。理解的终极检验是你能不能用最少的程式码把核心机制重建出来。NanoGPT 是750行，Microgrid 是100行，Microqt 是243行。
如果你能用几百行程式码重建一个 GPT 的核心推理过程，你理解了。第3阶段，教会别人。费曼的方法。如果你能用简单的语言把一个复杂的概念解释给完全没有背景的人听，你才真正理解了它。如果你解释不了，你只是记住了术语。大多数人停在第1阶段，以为自己已经会 AI 了。他们会用工具，但他们不理解工具。会用工具和理解工具是完全不同的事。你每天用手机不代表你理解作业系统的设计。你每天用 ChatGPT 不代表你理解 Transformer 的注意力机制。你需要两者都做吗？看你的目标。如果你只是想提高工作效率，停在第1阶段就够了。如果你想在 AI 领域做出真正有深度的工作，你得走到第2、第3阶段。没有捷径。第7章 Don't be a hero， 最后的忠告。这是我在训练神经网络时学到的最重要的一课，但它适用于所有跟 AI 打交道的场景。不要当英雄。不要一开始就尝试最复杂的方案。先用最简单的方法，看看效果，然后逐步增加复杂度。用 AI 做设计。先用最基本的 prompt 得到一个最基本的结果，看看哪里不对，然后一次修一个问题。不要试图用一个超级长的、包含所有要求的 prompt 一次解决所有问题。训练模型。第一步永远不是碰模型程式码，而是彻底检查数据。大多数问题出在数据上，不是模型上。做 AI 产品，先做一个最小可用版本，让10个真实用户用，听他们的反馈。不要在脑中设计一个完美架构，然后花3个月实现它。最简单的方法验证，增加复杂度验证，再增加复杂度。这个循环一直重复。大多数人失败，不是因为他们的想法不好，而是因为他们试图跳过中间的验证步骤，直接到最后一步。这在 AI 时代尤其危险，因为 AI 会让你觉得你可以跳步。它会生成看起来完整的东西，但看起来完整和真的能用之间的距离就是 March of Nines 的距离。保持简单，逐步增加，每一步都验证。就这样，